好，我们感谢主。Let us turn to the book of Philippians chapter 2。好，今天我的主题呢，就是以基督的心来同心。那么我们看到呢，我们要同心的话呢，我们要以什么为根基呢？是以基督耶稣的心来同心。好，那我们看一下呢，昨天呢，许树林牧师就跟我们分享到有关于呢，我们要在主里面的喜乐。那腓立比书其实它的特点或者是它的终点呢，就是要告诉我们呢，我们要以主耶稣基督为首的一个生活。We need to live as a lifestyle that Christ is our priority。就是呢，主耶稣基督呢是为首的一个生活。所以保罗呢就在当时就劝他们，劝这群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说呢，哎，你们呢的生活呢要继续以耶稣基督为首的生活。那而这种生活呢，必须是一个无论呢我们的环境是如何，我们的情况是如何呢，我们总要坚持的活下去。就好像保罗一样嘛，他自己呢也亲身经历，他坐在监狱里面，在监牢里面呢，他还是呢一样的爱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所以他写的这封信呢是在他监牢里面写的，所以他自己呢有这个经历。所以同时呢，保罗也发现很多时候呢，教会不能够成长，或者教会最大的敌人 The great enemy of a church actually is not come from outside of the church, is the things that happen inside the church。 所以他就说呢，这最大的敌人呢不是来自外面的，很多时候是来自教会的内部。所以呢他非常非常的关心就是教会内部的运作，弟兄姐妹之间的关系啊，各方面的，尤其呢是在教会内部的，他看见了必须要合一。只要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能够同心合一的话呢，保罗说即使他再受苦呢，受苦再大呢，他内心还是感到了莫大的安慰跟鼓励。所以保罗就写的嘛，他很安慰，对不对？他说他为他们祷告的时候，心就开始喜了起来。当保罗看到这些弟兄姐妹呢合一的时候，其实我非常了解保罗这种的感想，因为我本身也是。当如果我看到弟兄姐妹呢，哇，他们不合一，彼此内斗的时候呢，我心就碎了。但是我看到弟兄姐妹，哇，年幼老少，大家能够全体整个教会弟兄姐妹合一来服侍主的时候，哇，我这种喜乐呢是没有办法从其他的地方得到满足了。所以教会要怎么样才能够保持喜乐，这个就是第一章什么了吗？那这个保持这喜乐跟合一有什么关系？所以就是在第二章的第五节的一个重点，它就在这里呢就探讨了一个重点呢，就是当以基督的心为心。好，我们再读一次啊，当以基督的心为心，就是当我们以基督 的心为心的时候，诶，我们就喜乐了。诶，怎么样，我们就合一了。以前我不能够跟这个人合一，不能够跟这个人同心，是因为什么？我就以自己的心为心嘛，我用自己的想法。但是当我用主耶稣基督的想法，主耶稣的心成为我的心的时候，哎呀，我做事情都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容易。好，我们继续来看第一点。第一点呢，这里讲到，我们先读这段经文，先从第一节读到第二节，好吗？我们先读先。他说：“所以在基督里呢，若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呢？圣灵有什么交通呢？”好，我先看啊。那么，心中有什么的慈悲怜悯呢？你们就要意念相同，爱心相同，有一样的心思，有一样的意念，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保罗说什么？他的喜乐怎么可以得到满足啊？诶，他当他们看到呢，他们的心思意念都是一样的心思意念。所以刚才我有提到嘛，保罗最关心信徒之间的需要什么？需要同心。那么为什么需要同心？因为唯有同心才能够呢一起把教会建立起来。弟兄姐妹，你说是不是？而且呢，是建立一间怎么样？一间荣耀的教会，对不对？教会再大，但是弟兄姐妹没同心，这个教会也是没有能力，只是充满人，但是没有充满神的荣耀，也没有充满神的能力。所以呢，无论教会有多大、多兴旺，看起来了哈，看起来好像兴旺很多人，
只要教会的弟兄姐妹之间不同心合意，不同心有闲暇，总有一天这个教会会垮掉的。真的，这个教会会 collapse， 会垮掉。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同意这个合一的心。所以无论教会的同工们、长职们、信徒们、长老们，为了教会呢，为了神的教会，我们能够一起喜乐的服事，我们都能够要做到一点，就是我们要把自己放下，然后呢达成一致，这样呢我们才能够有同一个看法、同一的爱心，同心做一件事情。比方说我们出去传福音，好，我们大家一起同心合一传福音，那大家都会，虽然大家有不同的意见，对不对？但是传福音的工作呢，因为我们不同意见就受到拦阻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弟兄姐妹呢需要同心合意是非常重要，所以这里说有同一个意念，保罗说他非常喜乐。但是呢，我们要问个问题，要有同一个意念如何达到呢？如何达到同心？那么那个心呢重要的，保罗说不再是我的心，还是你的心，也不再是你的心，不是我的心，乃是大家需要知道我们要有什么心啊？以基督的心为心，别无他心，只有基督的心。 Only the heart of God in between of us, not yours and not mine, only the heart of Christ. 所以呢，因为这样我们才能够同心合意。所以第一点就是以基督的心为心，就能够怎么样呢？同心合意。 When our heart be the heart of Christ, then only we can unite together, as one body. 好，我们继续来看。好，那么呢，第三节到第五节怎么说？凡事不可借打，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只要存心谦卑，个人看自己比自己强，个人不要但顾自己的事，也要顾别人的事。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看他又在讲了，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啊。当同工们呢以自己为中心的时候，哦，什么都是我不需要你，我不需要他，那也不理会别人想法，只是我当你的我很大，你的心容不下别人的时候，那么你就不能够再欣赏别人。所以为了达到你自己的理想，可能呢你就冒犯了别人，同时你高举自己呢，贪图荣耀，就是你觉得你很重要，什么都是你很重要，然后分门别类结党纷争的话呢，这教会迟早就倒。所以一个同心合意的团队呢，怎么样？保罗是什么？要心存，或者是存心谦卑的心来建立神的教会。那么这个团队呢绝对呢不是忽然间出来的，对不对？需要时间来磨合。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有不同意见会吵起来，那是很平常的事情。但是呢吵了之后呢，我们要知道我们不是为自己吵，如果我们有需要谦卑，大家就是要谦卑，如果是我错我也是要道歉，主要目的是什么？为了神的国度，为了神的教会。所以同工们之间需要看到的不再是我， It's not because of me my mission or my my vision or no orThe vision is from God. 所以我们要放下自己，开始愿意以基督的心为心，以基督为我们生命的目标，不再是我，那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开始看到大家能够合一是最重要的。所以当我们要合一的时候，有时候我们需要怎么样牺牲掉。 We need to sacrifice ourselves your own self then concentrate onThe heart of Christ, this will be our ultimate purpose, 就是我们最终的目标。所以建立教会以基督的心为心是最重要的。所以当一个教会的弟兄姐妹，就是整个教会，就是大家都是以耶稣基督为目标的时候，对我们来讲，其他事情也算不了什么的啊，别人得罪我也算了，也没关系。最主要是神的名要得到荣耀。所以我们就愿意呢可以放下好，我们继续看第二，以基督的心为心就是同心的标准跟基础当我们要建立教会呢
如果我们说我们是以基督的心为心，那么呢就是同心的标准那个基础来的。你要同心的话呢，哎，基督的心就是成为最重要。所以这里说第五节，你们当以基督的基督耶稣的心为心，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反倒虚己其的如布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子呢，就自己卑微，存心侍奉，以至于死，且死在十架上。所以神将他升为至高，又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叫一切在天上的、地上的和地底下的，因耶稣的名无不屈膝，无不口称耶稣基督为主，使荣耀归以父神。那弟兄姐妹，我们先把焦点看到这个投影这里来说，当以基督的，当以耶稣基督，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哦。那这里所指的不是我们的心，不是你的心，也不是我的心，也不是他的心。那这里的原文是什么？原文就是当将基督的心思放在我里面，就是我的心里面呢都是充满耶稣的心思。耶稣怎么样想，其实就是我的心所想。所以耶稣的心放进我们的心，代替了我们、oh, replace our heart, the heart of Christ replace our heart, so all our mindset is come from Christ。 所以教会可能有不同的牧者、啊、同工可能同工或者执事也都会有个人有个人的想法、啊、当然这个都是很正常的、啊、都不是说错。那因为大家都来自不同的背景环境、啊、家庭背景啊，教育背景啊，学历等等，但是为了神的教会，那我们也很清楚的、哦、包括我是牧师，我是这个教会的主任牧师，这个教会也不是我的，不是我的国度，是神的教会，我只不过是个仆人。所以既然是神的教会，那就怎么样，就应当以神为中心，对不对？所以同工们之间有不同的声音的时候，可能有不同意见的时候，那我们要怎么样，我们就要去听从祷告，去聆听神的声音，神怎么样说，只有神说的算。当然怎么样定夺是神的说呢，假设说这件事情是神说的话，神不但向主任牧师说话，神也可能向领袖说话。至少我觉得，至少呢，比方有五个人，至少有三个人 majority 大多数的人都认为是这样、哦、所以大家呢再来分享、哦、就是大家听神的声音祷告了再来分享，然后看有什么共同的地方，然后从中去了解，哎，发现诶，你了解的跟我了解的跟他的诶都是一样的，那么我们就知道这个就是神的心意。因为神把我们大家放成为一个团队，既然神，对不起，既然神要让我们这个团队去运作的话呢，神也会向团队说话嘛，对不对、哦、所以神的心意如果跟我们的不同，诶，大多数人都认为是这样，但是只有我或者我跟另外一个人两个人觉得不一样的话，那么怎么样，哎，我们是少数的，我们要放下自己的心思、哦、然后呢谦卑来拥抱大家，认为大家透过祷告之后，大多数人认为这是从神来的，我们就要顺服。所以最终目的是什么，就是要看到使到神的名得到荣耀，就是使荣耀归于神， give all the glory to God。This is the ultimate purpose of we want to see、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呢，这个就是同心的标准跟基础。如果你要同心的话呢，没有别的方法，就只是以基督的心为心，那是唯一的办法、哦、好，那我们就看到接下来你要同心的话呢，其实呢耶稣基督这里呢就给我们效法他的七方面、哦、好，我们看到这里呢比较少人把它分出来，但是呢我觉得今天我稍微要用一点点时间把它分出来七方面。第一，有神的形象。耶稣给我们 学习什么，本来神是神的儿子，神的、儿子嘛， The Son of God， 他是有荣耀的嘛，但是他为了大家他宁愿放下，就是说弟兄姐妹，耶稣基督来服侍不是为了他的自己，他是为了我们，他是为了上帝。所以同样我们要学习。第二，反倒虚己。虚己的意思就是倒空自己了 ，empty ourself， 然后自己宁愿失去，什么都没了，为了让大家得着。这个就是一个一级棒的领袖，
很多时候真正的领袖呢，就是牺牲自己让其他人得到更多的好处，自己得不有没有得到那不是很重要，最重要就是别人得到。第三，取得奴仆的形象，就是耶稣基督他的身份地位降下，为了让神的教会合一，为了让神的工作达成，他可以把自己的身份地位降下。第四，成为人的样子，就是成为受造与人相同，这个也是谦卑，因为神是什么？神是创造主啊，但是他从创造主暂时道成肉身，成为受造与人相同哦，当然他不是变成受造，他只是成在那一段道成肉身，就是暂时这段时间他以受造的一个的身份啊，降卑啊，这是。那第五，自己卑微，卑微就是自己谦卑了 ，humble themselves。然后呢，存心顺服以至于死，就是说今天他谦卑，不是别人逼他，不是别人拿枪指着他哦，没有，他是自己自愿的哦，而且自己舍弃自己的性命，所以且死在十字架上，就是说。耶稣基督他选择最艰难的牺牲，那他的选择是一条不容易的路。弟兄姐妹，你有没有看到有时候一些的牧者为了神的教会，他们宁愿的选择，他们所走的一所选择的方式其实都不轻松的。我可以告诉你，每一位牧者当他们要带领教会都不是这么简单，有很多东西你只看的只不过是冰山一角而已哦，那么他们也没有选择简单的路哦，为了顾全大局，他们呢自己承受羞辱以及痛苦也 OK， 最主要他们要看到的是弟兄姐妹。所以就像耶稣基督，他虽然上十字架是个不容易的道路，所以他才说，主啊，若可以把这个苦杯挪走啊，但是呢不要照我的意思哦， Let your will be done, it's not my will。所以他为了顾全大局，他自己呢受苦也没问题，像爱孩子的父母也是一样啊，自己受苦都没关系，最主要是让自己的孩子得到好处。所以为了大家的好处，耶稣基督牺牲自己的，为了让我们得到永恒的生命，他牺牲自己来成全大家。所以基督耶稣基督呢立了一个很愿意与父神同心的榜样。你说耶稣基督开始愿意吗？他都不愿意的，但是为了神的国度，所以他才说嘛，哦 ，Not my will, but your will be done。哦，所以主啊，如果可以把这个苦杯挪走嘛，对不对？哦，所以呢，从这里我们看到他愿意的谦卑，以致达到同心一致。哇，这个太棒了，耶稣基督哦。所以呢，第三，以基督的心为心来同心。是一种对世界的见证，因为时间缘故呢，我只是会挑一些经文，我们先来看十二节。这样看来呢，我亲爱的弟兄，你们既是常顺服，不当我在你们那里，就是我如今不在你们那里更是顺服，就当恐惧战惧，做成你们得救的功夫，因为你们立志行事都是神在你们心里运行，为要成就他的美意，凡所行的都不要发怨言起争论，使你们无可指摘，成事无悔。那注意这个字，在这弯曲卑谬的时代，做神无瑕疵的儿女，你们显在这时代中好像什么呢？明光照耀，然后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叫我在基督的日子好夸我没有空跑也没有徒劳。我以你的心你们的信心为贡献的祭物，我若被教练在其先也是喜的，并且与你们众人一同喜的，你们也要照样喜的，并且与我一同喜的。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哈。那首先保罗说的，他说了，当恐惧战气做成你们得救的功夫。那这里是讲到顺服的态度，就像耶稣基督顺服这个父神一样哦。若大家要同心呢，那我们就要立志行事。行什么事？如果我们要同心哦 ，we need to make effort， 就是呢，行出基督的美意，不是我的美意，行出上帝的美意，上帝的旨意哈。OK， 英文 NIV 就是说 to fulfill His good。
purpose， 就是要完成神美好的目的，神美好的旨意、啊、然后 ERV 呢 Easy to Read Version 它就翻译成为 To do what pleases him， 简单的说也就是说呢，照基督意念去行，然后行出基督的旨意，或者呢去做神喜悦的事。行基督的旨意，其次呢就是要顺服什么，就是要操练顺服。那没有一个人愿意行，如果我们没有顺服的心，我们不可能做神要做的，因为神的工作很多时候呢跟我们的想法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就好像我们奉献一样，十分一，你觉得每个基督徒都很愿意奉献十分一吗？都不是啊。但是我们知道这个是能够讨神喜悦，而且呢今天我们所得到的一切都是来自于神，所以我们会顺服是因为神要我们这么做，这样做会讨他的喜悦。所以我们知道顺服基督是很重要、哦、那有人说呢是知以然心啊，但我们懂，我们懂，但是要做不是这么容易、哦、主要是因为我们的自我太强，或者是我们 self-righteousness、哦、我们自义以致我们很难顺服，我们觉得我们不需要神啊，那我们都做得很好，我们需要神干嘛，对不对？但是呢当我们顺服被神来教导的时候，哎，你会发现你的心开始呢愿意跟其他人同行，那就是呢一种对我的见证。那你想想一下，一群未认识耶稣基督的人来到教会，一看到你们弟兄姐妹啊在服侍的时候真来真去，这个妈那个，这个妈那个，有什么好见证？但是他看哇，这群人那么的同心，这群教会的那么的同心，那么的合意，哇，人这么少但是可以做这么多的东西，哇，当其他没信主的人看到信徒们弟兄姐妹们之间那么，当然他们不知道耶稣基督是谁，但是从你们身上的行为以后你讲解的时候，他可以知道哦，这群人信耶稣的肯，他们的这种好行为肯定是耶稣基督是这样吗，对不对？所以呢他们就能够看出呢你们所做的就是效法基督，所以你们是基督的代言人。无论有没有领袖在、哦、或者有没有牧师在，我们都要很谨慎的生活，对准基督来过我们的生活。所以弟兄姐妹，你当你在小组的时候，哦，不是牧师了，我们就很认真，牧师有在没在都好，我们都要很认真。我们来到谁的面前？来到这位创造主的面前，对不对？就是成为了一个有力的见证嘛，然后每个弟兄姐妹同心合意。所以他这十四节说，凡所造的都不要放凡所行的都不要放怨言起争论，使你们无可指摘，诚实无悔。在这万气悲骂的时代，做神无瑕疵的儿女，在这、你们显出这时代好像明光照耀一样、哦、所以呢顺服、哦、能够呢带来见证，然后呢不埋怨起争论带来见证、哦、那弟兄姐妹你想想一下，弟兄姐妹彼此埋怨彼此呢 complain 来 complain 去，有什么好见证，对不对？所以当我们假设我们说我们渴望一起同心的话，那么我们会怎么样？我们当然不放怨言啊，因为我要跟这人同心，我要跟我弟兄姐妹同心，我为什么要跟他起争论，对不对？如果起争论就没有办法显出这种合意。但是呢在这悲妙弯曲的时代、哦、人为什么不能够同心？因为人都是以自我主义很强、哦、自我把它放大，不理会别人。有没有听过一些人讲，我才不管他呢，我自己来就可以了，再管他干嘛、哦、那么但是呢神的儿女不能有这种态度跟行为嘛、哦、我们必须是无可指摘的、哦、就是我们没有任何的破口呢让人来讲、哦、所以这样才能够在这世界上呢显出明光，就是见证、哦、对啊、哦、所以这样呢保罗是说，如果你们真的能够把神的道表明出来啊，那么呢有一天我见到耶稣的时候，我都可以说，主耶稣啊，
我所做的一切都没有空做嘛，也没有徒劳的做嘛。因为呢，这些弟兄姐妹看他们多么爱你，他们的生命可以成为见证。即使他被教点，他说即使他死的，他也是很喜的，他也甘愿，就是我甘愿死，因为我看到弟兄姐妹欢喜快乐的服侍神，然后同心合意。所以弟兄姐妹，你看保罗说你们也要照样喜乐，并且呢与我一同喜乐。好，第四也是最后的、哦、以基督的心为心来同心的同工团队。那好，我们只是时间点过，我们只看这个黑色的字、哦、第二十节，因为我没有别人与我同心，别人都求自己的事，并不求耶稣基督的事。他是我的兄弟，与我一同做工，一同当兵的啊。那弟兄姐妹，我们先看这里呢，其实有讲到两个人，有两个人哈、哦。那两个人啊，对不起，就是提摩太哈、哦，知道呢？提摩太还有巴伯提哈、哦。那么，其实这段经文要讲什么？他说呢，因为我没有别人与我同心，别人都求自己的事，并不求耶稣基督的事呢。保罗说呢，很多人做什么事情不是都是求自己的事，不求耶稣基督的事。但是呢，这两个同工哦，提摩太啊，以巴弗提哦，以巴弗提，这两个人都是我的弟兄，他与我一同做工，一同当兵。那从这里我们看到保罗。保罗有非常好非常好的同工，非常非常同心的队友。那第一个就是提摩太，另外一个是以巴弗提。那我相信这两位呢，肯定呢是非常谦卑的人，立定心志谦卑顺服神。那他们征服保罗、是因为他们顺服神，一个顺服神，一个以基督的心为心的，一个成为生活的指标的人、哦、他们会顺服他们的领袖的。所以呢，他们可以跟保罗一起同成为同工、哦、那他们三个人的背景都不同了、哦、但是保罗认为这种同工的关系、哦、他们来自不同的教育背景，不同的年龄层、哦、各方面都不同，但是他们可以很好的在一起服侍神。保罗认为这个是非常宝贵非常难得的，在别处呢也找不到、哦、那所以他在讲嘛，因为我没有别人与我同心，就是说哇，在那段时间他找不到别人跟他一起同心，但是很宝贵这两位可以。所以保罗其实要带出什么，他说当你的团队里面只有人跟你同心的时候，你一定非常高兴，而且这些人都是愿意放下自己、哦、但是呢，人不能够放下自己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自我太强，我们不想跟别人合作。所以保罗说，如果你信的主，你的生命要一定要以基督的心为心、哦、所以生命呢一定有改变的。如果一个人信的主生命没有改变，他这个信主的过程、啊、真的是要怀疑。而且呢，一个信的主的人、哦、他自然而然的 会以耶稣基督为他生命最重要，所以这是以耶稣基督的心为心。所以我们只要愿意顺服、哦、神把摆在我们牧养我们的牧者跟领袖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就等于行出基督的旨意来，到最后呢，神的名就得着荣耀了，阿们。所以弟兄姐妹，那今天的主题其实要讲什么，就是无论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在教会我们要很重要的就是我们一定要以基督的心为心，不是我的心，不是你的心，不是你的目的，也不是我的目的，不是你的目标，也不是我的目标，乃是以基督的心为心，事情就容易的办，好不好？好，我们一起来祷告。父神，我们感谢你今天早晨你教导了我们怎么样与我们的同工们一起的同心。可能我们的意见有不同，想法也不同，但是为了神的国度，我们愿意呢跟我们的领袖一起同心来建立神的教会。主，我们知道这个过程不容易，因为有时候我们的老我太强了，
主啊，如果我们的老我太强，容不下别人的话呢，主啊，我祷告你要来对付我的老我，让我能够呢完完全全的软化下来，以及去顺服你摆在我前面的领袖，我去顺服，我与他们同心合意来建立你的国度，到最后让你的名得着荣耀。我谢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